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南瓜妈妈要分享的绘本叫做《刺猬医生》。小熊和熊妈妈一起来到森林里的医院。第一次走进医院的小熊吓得又哭又叫：“哎呀，好可怕呀！医生一定会把我吃掉。”在小熊的想象中，医生好像一个大妖怪。挂号处的天鹅先生很有礼貌地说：“请进，请进。”他们推开门诊室的大门，看到个子小小的刺猬医生微笑地坐在椅子上。刺猬医生温柔地问：“小熊你好，有什么地方不舒服吗？”我从昨天开始吃东西的时候，觉得喉咙很痛。小熊乖，我检查看看。来，张开嘴巴。啊！小熊担心自己会咬到刺猬医生，所以他努力地张大了嘴巴。谢谢你，真贴心。刺猬医生笑眯眯地说：“你的喉咙有点发炎，最近不要吃辣的东西。我帮你开点药，回去要多休息，注意身体哦。”刺猬医生给小熊开的药是蜂蜜口味的水果糖。小熊开心地离开了门诊室。挂号处的天鹅先生对下一位患者大喊：“狼先生，请进！”啾！狼先生一进门就打了一个大喷嚏，看来他是感冒了。刺猬医生说：“好像有点发烧呢，我给你打一针吧。”狼先生一听，立刻大叫：“啊，不要啊！我怕痛！”他吓得一把鼻涕一把眼泪，又吵又闹。别怕，别怕，我的打针技巧很棒，完全不会痛哦。小小的针筒打在狼先生的手背上，果然没有什么感觉。咦，真的不痛，好像是被蚊子叮了一口一样。狼先生放心地离开了。下一位患者是谁呢？天鹅先生说：“兔子小姐和小熊猫，请进。”兔子小姐难过地说：“医生，我的小熊猫受伤了。”她一边说，一边把熊猫玩偶递给刺猬医生看。哎呀，小熊猫的肩膀受伤了，我马上给它动手术。不一会儿，刺猬医生就用针线把小熊猫的伤口缝好了。哇，真是太棒了！兔子小姐挥动着小熊猫的手臂，向刺猬医生说谢谢。这时候，小燕子衔着一封信从窗外飞了进来。刺猬医生看着信，紧张地说：“不好了，大山对面的浣熊先生出事了，他的身体好像不能动了。”刺猬医生匆匆忙忙地拿着医疗箱出门，天鹅先生也跟着走出来。咦，为什么他的翅膀绑着绷带呢？那是几个月前的一个下雪天，天鹅先生在旅行途中受伤了，刺猬医生正好经过，他把天鹅先生带回了医院。之后，天鹅先生就住在医院养伤，并且帮助刺猬医生接待患者。刺猬医生曾经问他：“你的翅膀还不能动吗？”天鹅先生低着头回答：“是的。”奇怪，他的伤明明已经好了。刺猬医生心里这么想着，但还是对他说：“那就慢慢养伤吧。”天鹅先生松了一口气，说：“
好的，谢谢。刺猬医生和天鹅先生穿过森林，走过吊桥，终于看到了浣熊的屋子。屋子里传来浣熊的求救声：“啊啊！我动不了了，谁来救救我？”刺猬医生急急忙忙地打开浣熊家的大门，他看见浣熊倒在地上，四周都是空空的盘子。看来呀，你是吃多了呀，我给你开点肠胃药吧。医生，谢谢你。浣熊嘟囔着，不知道说些什么。他吃了药后，便迷迷糊糊地睡着了。回去的路上，天鹅先生说：“医生真是个帅气的职业，可以帮助那么多小动物，大家都非常相信您。”刺猬医生却回答：“哪有什么帅气？其实我心里根本没有底气。原来刺猬医生恐高，过吊桥的时候，他一直在发抖呢。刚才来的路上，只顾着担心浣熊先生，所以没有那么害怕。可是现在……”刺猬医生才说完，突然从山谷吹来一阵强劲的风，呜呜呜！个子小小的、没什么重量的刺猬医生被风吹起来了。啊，危险！天鹅先生立刻张开绑着绷带的翅膀，他快速地飞向空中，稳稳地把刺猬医生接住了。谢谢。刺猬医生头晕眼花地说。天鹅先生却一边飞一边哭着说：“医生，对不起，其实我的翅膀早就好了，但是我不想让您知道，因为我好了就没有理由继续留在医院里，所以我才撒了谎。”他们落地后，刺猬医生安慰他：“没关系，你别哭了，你的伤口都痊愈了，这是好事呀。”可天鹅先生还是哭个不停，因为他真的不想和刺猬医生分开。刺猬医生笑着说：“天鹅先生，你好像得了爱哭的毛病，看来你需要继续住院治疗呢。”听完刺猬医生的话，天鹅先生终于不哭了。刺猬医院今天还是有很多患者来看病。请进，请进。天鹅先生依旧坐在挂号处的窗口，接待生病的动物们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喜欢这个温暖的故事吗？记得点赞或评论告诉我哟。晚安。